美国官员宣称已经找到了确保中国不会军援俄罗斯的办法，到底是什么办法？管用吗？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付先少。在欧洲领导人结束访问中国之后，美国似乎看不到继续抹黑中国军援俄罗斯的希望。近日，美国财政部一位高级官员向媒体表示，对俄罗斯实施制裁的合作伙伴已经找到了与中国有效沟通方法，以确保中国不会向俄罗斯提供物质支持。要注意，他所说的建立起了有效沟通的方法，这句话可是意味深长。那么我们该如何看待这个问题呢？首先，美国官员的意思比较明确，中国在不军援俄罗斯的问题上，不但与西方政要建立起了稳固的沟通渠道，而且呢，已经建立起了基层的沟通机制。基层沟通机制可能包括金融制裁、敏感物资的管控，甚至涉及到转口贸易，也就是西方零部件通过中国口岸出口到俄罗斯的情况。随着时间推移，西方在如何制裁俄罗斯、获得西方敏感零部件的问题上，技巧越来越熟练。这也预示着俄军依赖西方技术的精确制导武器的生产将会很困难。而另一方面呢，一旦中国与西方沟通机制开始正常运转，双方就可以避免再出现误读和误判的情况。美国离间中国关系的策略虽然出现了失败，但是美国人会跳出来说，这个沟通机制的建立是美国向中国警告和施压的结果，从而给自己脸上贴金。其实，马克龙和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访问中国之后，关于中国可能军援俄罗斯的话题就不会再有市场了，而这个结果与美国无关。第二，俄罗斯理解中国在乌克兰危机上的立场，军火采购看向了朝鲜和伊朗。美国官员声称，中国仍不愿意向俄罗斯提供大规模和重要的物资支持。俄罗斯是屡意向朝鲜和伊朗采购物资。其实，俄罗斯当然明白中国在乌克兰危机上的立场，也尊重中国的战略利益选择。伊朗和朝鲜原本就受到西方的制裁，向俄罗斯出口军火不但能够获得经济利益，同样也是反击西方的一种手段，可以说是合情合理。第三，中国不军援俄罗斯还是维护自身利益的需要。虽然美国一直鼓噪中国要军援俄罗斯，欧洲国家呢更是对此感到恐惧，也想强调自己与中国沟通的重要性。但是中国在乌克兰危机上坚持中立立场，最根本的原因是这么做对中国有利。这个问题呢，我们已经说过很多次了。中国与俄罗斯保持友谊很重要，进行正常的贸易是中国的权利。但是一旦对俄罗斯进行军援或军售，就等于在乌克兰问题上站在了俄罗斯一边。那么在这个敏感的问题上力挺俄罗斯，听起来好像很爽，但是会严重损害中国的战略利益。中俄贸易是每年2000亿美元，而对欧美的贸易每年将近1.5万亿美元。中国是全球最大的贸易国，最大的利益就是以包括俄罗斯和西方国家在内的所有国家进行贸易，而军援俄罗斯会严重破坏中国与西方的贸易。再说了，俄乌冲突本身就是一场与中国无关的消耗战，对于一个崛起中的大国来说，避免介入战争才是大智慧。我们中国人还要看明白一点，就是在中国是否军援俄罗斯的问题上，美国虽然嘴上说反对，心里想着中国能够援助最好，这样就能让美国有机会推动西方阵营发动对中国的新冷战，让欧洲国家与中国的关系严重恶化，甚至在国际社会上推动意识形态对抗。所以我们在这个问题上可不能帮着美国人说话。在如何对待乌克兰危机的问题上，一定要站在维持中国利益的立场上，避免给国家添乱。同时，中国在俄乌冲突上坚持中立的立场，也有助于我们在俄乌两国之间劝和促谈。好，今天评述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